米棒吗？好漂亮哦！哦，你现在开心了。小朋友要不要出来看？果然是仙女棒。好清楚哦。金龙海浪，好边好大。为什么没有高空？好可惜，下面那个火车。今年有主题吗？有啊，10年。10年啊？主题是10年。为什么主题要选的10年？哇塞！我也是今天搜寻新闻才知道的。今年是10年啊？我不清楚嘞。看不出颜色啊。结束了，我也 happy。下面的人都不见了。